气候干燥，昼夜温差大，呼吸道疾病更加多发。想想这一阵，身边确实有不少人喉咙不爽，咳痰不止，嗓子很不利索，总感觉有痰吐不完，总感觉喉咙里有痰是怎么回事？需要怎么做才能缓解呢？今天就和大家一起来了解为何会出现痰多的情况。排痰是一个正常的生理现象，因为每天我们在呼吸的同时，可能会带入自然界中的各种异物，它们会与痰液混合在一起，通过咳嗽排痰的方式排出体外，从而有助于保护呼吸道。但如果老是觉得嗓子里有痰，吐也吐不完的话，就可能是身体出现问题了。中医讲，痰多吐不完的情况往往与脾有关。脾主运化水湿，它负责把未腐熟之后的食糜接过来，然后进行进一步加工，进而转化成水谷精微，再输送至全身各处、五脏六腑等等。如果脾的运化功能受影响，就会导致体内水气不能正常运化，从而造成清者不升，浊者不降的后果。大量的水湿就会滞留于肺内，从而凝集成痰，产生痰多的现象。这也是为什么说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的原因。这4种食物易生痰，咳嗽时要少吃。如果我们受到外邪侵蚀而发生风寒感冒、风热感冒，都会影响到脾的运化功能，从而导致水湿内停，凝结成痰，储存在肺部。除此之外，摄入某些食物也容易影响脾的运化，导致痰液增加。健康状态下可能还好，但如果你本就处于感冒状态，有咳嗽等，最好还是少吃以下几种易生痰的食物，否则痰浊郁肺，很可能加重咳嗽。1. 生冷水果，身体受寒后再饮用生冷的东西，会伤及脾胃和肺，脾的功能下降，会聚湿生痰，肺气闭塞，情况就会加重。水果不仅易主湿，而且大多数的水果性质都寒凉，即使是热性水果，未煮熟也属于生冷。多吃易生痰饮，引起反复咳嗽、多痰的现象。2. 肉类食物，中医认为，大多数肉类皆属肥甘厚腻之品，多食会阻碍脾胃运化。此外，肉中含有较多的蛋白质和脂肪，相对比较难消化，过多食用肉类食物后，就容易伤脾胃，而脾胃一虚，就不利于其功能正常运转，从而让痰浊随之而来。3. 牛奶，甜腻食物，牛奶属阴物，阴寒之物。唐代食疗本草中写道，牛乳寒，患热风人宜服之，患冷气人不宜服之。当机体脾胃功能虚弱的时候，喝下去的牛奶就不能被很好的运化，只能化为多余的水湿痰饮存在体内。4. 高油脂食物，瓜子、核桃、芝麻等零食含的油脂比较多，少量吃可以，吃多了易感觉嘴里黏腻不爽，还较难消化，会加重脾胃负担，促进痰液滋生。同时它们的热量较高，也容易导致生热生痰，咳嗽痰多不见好。不妨试试这2招，2杯茶饮来帮忙。1. 生姜陈皮茶食材，生姜3片，陈皮3克，熟普茶叶3克。做法： 1. 锅中加水适量，把生姜、陈皮煮5分钟。2. 再放入普洱茶，浸泡一会儿就可以喝了。3. 不方便煮时，用开水放保温杯焖泡也可以。功效：生姜驱寒助阳气，加上陈皮，既增强其原有功效，又能健脾理气，早市化痰。再配上带着天然沉香韵味的普洱茶，光是闻一下都沁人心脾，喝完后很舒服，身心暖暖的，咽喉部也很清爽。2. 白萝卜蜂蜜饮做法，将1个白萝卜洗净切成块，加适量水煮熟，盛出汤汁晾凉后调入适量蜂蜜即可。功效：白萝卜在清肺火、顺气化痰方面有较好表现，非常适合咳嗽、有黄痰的人群食用。还有2个祛痰穴医，清按丰隆穴。中医讲，痰多一向丰隆循，再配合祛痰的妙穴丰隆穴会事半功倍。此穴健脾和胃，从而加快体内痰湿的运化，利于痰液排出。取穴，保持屈膝的坐姿，从腿的外侧找到膝眼和外踝这2个点，连成一条线，然后取这条线的中点，
再找到腿上的胫骨，胫骨前缘外侧 1.5 寸，大约2指的宽度和中点平齐处就是丰隆穴。方法最方便的保健方法就是按摩，用拇指腹点揉同侧的丰隆穴，每次2到3分钟，两侧的丰隆穴可同时或者交替进行。如果你不仅痰多，湿气也重，艾灸会更好。每次艾灸15分钟左右，通过局部的火力通经活络，振奋阳气，赶走身体的湿浊、痰浊。强壮的脾不仅利于祛痰，还能从源头上掐断生痰的源头。2. 轻敲山中穴。山中穴是人体气之所会，经常刺激这个穴位可起到宣肺化痰、宽胸理气、止咳平喘、开郁散结等作用。方法：双手交叉，用鱼际位置敲打山中穴，每天早、中、晚各1次，每次100下。敲打完后，先顺时针按摩30下，再逆时针按摩30下，然后从上往下按，顺气。2个方法合用，健脾燥湿，理气化痰，把堵在喉咙里的痰排出去，喉咙清爽又舒服。